那摩擦都是这么练出来的。你把这个练好了，练个几千个这个球，你的摩擦要是不好，你可以来找我来，对不对？你关键你不练，你总是听完之后，然后我又去跟别人打比赛去了。你不进行一个专项的针对性练习，想在比赛中长球是很难的一件事情。就是想在比赛过程中长球是非常难的事情。啊，谢谢郑斌。对，所以大家在打的过程中，嗯，很多人都空或者撞球台，那就是你的摩擦角度不对啊。你的摩擦角度，你上来之后你没走出这个弧线，你看大家看，包住球它已经弧线了，但我们是什么呢？这就是我说的推，它肯定磕手。接触到球的时候，它应该开始起弧线了。就你线路不对，就得磕球台。对，就相当于你往前走道，你没有起来，像飞机起飞一样，它得形成一个弧线。弧线。对，我们这球直接就推了，所以你看，你肯定下网啊，你必然会产生下网，磕手。嗯。有的时候球有空了，空了是什么？还有拉球，一会儿讲讲这个拉漏，就是漏球。嗯、漏球。对不对？这个好多球友跟我说过，小老师我漏球，一会儿咱讲一下啊，一定把它下来，摩擦。下来，摩擦，下来，摩擦，盯住球啊，直板、横板盯住球，你不能在这个角度这样去碰，它肯定碰手了。这就是我说的，你一拉球就推，而没有形成弧线摩擦，所以下来以后弧线，下来以后弧线，你看这球你拉几千个它也不会打手啊，因为你弧线摩擦的好啊，你方向是正确的，对啊，对，它也磕，你一出手它磕不到手。因为它已经起摩擦了，它怎么能磕到手？肯定是你一往前推，它才会磕到手。对，往前推了，肯定磕到手，对不对？撞球台了。哎，这个对新手老好使了，就是一点不会拉下旋的，对，发几百个马上就会，马上就知道摩擦的感觉了。对，就知道这个摩擦的感觉。你要是加上臂了，来，海哥你发一个，就这样，加上臂去拉了，你没一个。没个多长时间，你很难找到感觉，因为你都依靠臂了，忽略了这一下的摩擦哈。你可以重心下来，重心下来，重心下来，啊哈，接触到球摩擦这一下哈，下来特别好使，这招一定要练啊，球友们一定要练。我很少让大家说每个技术你一定要练，但这个技术你练好了。你的弧圈球进步的会非常大，对，非常有意思，非常有意思，嗯，对。